谢谢肖牧师的介绍。大家平安，很高兴有这样的一个机会，代表一山神学院来到我们当中，跟大家来敬拜上帝，也分享上帝的话。那刚刚肖牧师说一山神学院有多漂亮，看到我就是很漂亮了。因为我住在很漂亮的地方，人也会变得漂亮。好，那我们都知道，在21世纪，就是从1900年到2000年，有许多对世界很有贡献的人。好，而其中让我最佩服的一个伟大的人物，就是史怀哲。那么史怀哲呢，他是一个很有智慧、很有学问的人。有智慧、有学问到什么程度？他30岁以前就已经得了3个博士的学位，有哲学的，有音乐的，甚至有神学的3个博士的学位。其实呢，他只要用其中一个博士学位，叫音乐好了。我们都知道西方最有名的巴哈啦，对不对？莫扎特啦，这几个，他们也用音乐打拼他们的生活嘛。那么史怀哲呢，他只要用这个都可以。可是呢，他放弃了这些优异的这种生活，借着某一个博士学位在欧洲的世界里面，他呢竟然自愿到非洲来做医生，来照顾那一些贫穷的黑人。当然，这个黑人不像那个陶德塞所讲的，我们在骂他了不是那个 Negro 是吗？是很美的黑色的品种啦，所以。他在现在所谓的加国的这个兰巴尼亚这个地方呢，那个地方是很潮湿的丛林，在当时了他就建立了很简陋的茅草屋作为医院。我想这样的印象对台南的人来讲，我们这边有新罗医院，我相信当时的新罗医院的建设也是这样，从一个茅草屋开始所建造的一个医院。同样的，史怀哲呢，他也是用很简陋的这个茅草屋作为他的医院。那当时那边没有电，也没有汽车，那么又没有现代化的这种设备，但是他在那样的地方做医生，一直到他死为止，不是嘛？做一半了以后呢，最近台湾最有名的一个漏说的一个词叫什么？落跑嘛，对不对他没有到一半呢就落跑了，他是一直做到死为止。而他的服事不是用嘴巴，而是靠着他的医学的知识和熟练的这个技术来传播基督的福音给非洲的黑人，所以他用实际的行动来见证上帝的爱。所以很多人就这样子说，出于内心他丰富的这种爱心，他把他自己的香油膏浪费，当然这个浪费呢要有那个引号，但浪费在落后的这个地方。所以他也通过牺牲，他享受富裕的生活，然后在黑暗的非洲，很具体的表现了上帝的怜悯。所以这样的事情，就是今天刚刚我们所读的，我们诗会所读的，跟我们所读的这个经文，耶稣所谈论的事情。所以呢，有几点的分享跟大家一起来思考。第一个，浪费是美丽的事吗？浪费是美丽的事吗？因为在这一段经文里面所提到的西门，他不是法利赛人的西门，因为法利赛人的西门，他曾经也邀请过耶稣到他的家去吃饭。那这个法利赛的西门邀请耶稣到他的家吃饭呢，主要的是什么？要羞辱耶稣的因为他不是他们那个系统的，要去羞辱他。然而今天所提到的这个西门是另外一个西门，是一位曾经长大这个麻风病的，但是被耶稣医治得到痊愈的这个西门。所以这个西门他出于感激之情，他就邀请了耶稣和他的门徒们到他家里来吃饭。所以当他们吃饭的时候，可能耶稣去，因为他是公众人物，可能他去了呢，大家都知道。那突然间有一位妇人带着一瓶很名贵的这个香油膏进来，那么一进来之后呢，他就打破那个香油膏的个瓶子，而后把香油膏全部倒在耶稣的头上。
当这个动作一出现了以后，在场的人看了呢都傻了眼，认为这是毫无意义的事情，也是毫无意义的一个浪费，是不可思议的一件事。因此耶稣的门徒就直接的去质问耶稣说，为什么要浪费这么珍贵的香油膏呢？因为他们对这一位妇人的浪费，以及耶稣容许这位妇人这样的去浪费，是没有办法去理解的。而且从经文我们看到，他们是非常的生气，所以他们的感受，我相信我们是可以理解的。因为照顾穷人的责任都落在这些门徒们的这个肩头上，所以他们就认为，如果变卖这一瓶有300多块的这个香油膏，所得到的这些钱就可以直接去帮助不少的这个贫穷人，也减少他们的痛苦。然而，当耶稣听到了门徒们这样的一些话以后呢，就对他们说：“由他去吧，为什么要难为他呢？他在我身上做的是一件美事。”我相信耶稣的门徒们听到这一句话，会更加的不了解，浪费这个珍贵的香油膏，怎么会是一件美事呢？因为在这里，耶稣并没有说这一件是美妙的事情，是一件道德的事情，或者说这是一件重要的事情，是一件伟大的事情。因为当门徒们还在疑惑，耶稣就继续讲，他所做的是尽他所能的，因为他为我的安葬的事情，把香油膏预先交在我的身上。所以当耶稣把妇人他所做的这个事情跟他的死连结在一起的时候，浇香油膏在耶稣的头上，变成膏耶稣的尸体的象征的行为。而香油膏我们知道是一个活着的人送给死去的人最后的一个礼物。我相信我们在2个礼拜以前也度过了，也庆祝了所谓的受难日，耶稣的这个被出卖、被钉死，然后埋葬，然后第3天复活这个事情，我们把它想象这样的一个事情，这个香油膏对耶稣的意义在哪里？所以到这个时候呢，这个事情就完全改观了。改观怎么？耶稣把人们以为奇怪不合理的事情，把它完全改变了。因为这一位妇人，她来找耶稣，可能她是带着一种幻想来见。如果我们了解这个妇人的背景的话，可能她带着这个幻想去。但是耶稣转变了他奇妙的这个行为，成为一个神圣的这个葬礼的一个凭吊。那么耶稣的门徒们也在疑惑不信当中，也看到了上帝那种奇妙的这个计划，以及不合理的这个计划。那个计划是什么？那个就是被膏为圣的弥赛亚必须要浪费他本身，要在十字架上被钉死，才能成为基督。所以换句话来讲，耶稣被钉在十字架，死在十字架上被浪费掉，他才能成为上帝所膏的基督。我想这个就是上帝的设立，他的治理是难以理解的上帝的一个真理。所以这一位妇人，她从她的幻想当中，那么门徒们呢，从他们的疑惑当中碰到了这个设立，因而改变了他们的人生。所以我们看到耶稣所说的美事，它不是一个静态或是被动的事情，而是一种行动。因为耶稣他并不否定静态的东西的美丽和它的价值。我相信耶稣他不会说那一些可以拥有的东西，比如说我们的房子啦，或是我们的汽车，它是邪恶的；或者我们可以用眼睛去看的东西，比如说一幅很美的图画，一个很美的晚霞，它是丑陋的；或者我们可以用耳朵听的这个音乐，它是败坏的这个东西。耶稣他并不否定这些东西的价值，因为这一些可以拥有、可以欣赏、可以感受的东西是美丽的，因为这些东西我们看了以后，
听了以后我们会赞叹不已，让我们的内心充满了温馨、喜悦和盼望。只是耶稣在这个故事当中，他指出的是另类的一个美丽的事物，那就是一位妇人把他所带来的这个香膏把它打破，浇灌在耶稣的头上，使这一位妇人本身以及门徒们都改变了。这个就是美丽的事和它的本质的这种意义。因为事实上一个人的改变不是别的，而是神迹。所以我们去看看很多的犹太人去找耶稣求什么？求神迹。可是耶稣有没有常常变神迹？没有，他只有讲说唯一的神迹是耶拿的神迹。为什么是耶拿的神迹是唯一的神迹？不是耶拿因为他背叛了上帝离开，才要去他施，现在的西班牙，他在大海当中被那个大鱼吞吃，然后呢第3天把它吐掉，而不是，而是因为耶拿听了上帝的话之后，到尼尼微城。尼尼微是怎么样的一个城？是不信上帝的，不听从上帝的，或是不公不义的一个国家。当他去讲了这样的一个信息之后，说从国王到最微小的人呢都改变了。所以耶稣说，生命的改变是一个神迹。所以当我们看到一个人他真正的改变，我们真的有说不出的这种惊叹，有说不出的这种兴奋、满足和快乐。所以也让我们也得到了改变和那个救赎。这个就是耶稣所说的美丽的事，是美丽的本质。所以我们进入到第2个思考跟分享，为基督的缘故浪费，为基督的缘故浪费。所以为基督的缘故浪费，这个香膏是一件美事。因为这一位妇人，她出于对耶稣很丰富的这种爱的感激，她打破了这个珍贵的香油膏，并且膏在耶稣的头上。他没有把它打破的膏在自己的脚上，或者是膏在耶稣的头上，因而成为很有意义的这个事情。所以耶稣也对妇人所做的事情给予丰厚的回应和称赞。所以我们就可以想象一件事情，如果没有丰富的爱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在别人的生命当中，就不可能产生美丽的这个事情。那今天这一件美丽的事情摆在我们的面前，它向我们挑战。挑战什么？我们为了耶稣基督的缘故，有浪费我们的香油膏吗？我们可能会说，我一生的时间都花在富强教会或是一间教会里面，难道我为耶稣基督的缘故浪费我自己还不够吗？问题是，你是怎么样去浪费的？你所拿出来的香油膏又是怎么样的一个香油膏？我们真的是为了耶稣基督的缘故浪费我们自己了吗？还是我们只是为了我们自己来浪费了别人的生命？那么不少的基督徒对这样的一个挑战性的这个问题尽量的去回避，因为这样的问题会让一般的基督徒感到很不舒服。为什么会感到很不舒服呢？因为教会已经变成他们消费的一个地方，而不是因基督的缘故要浪费自己的地方。我是教会历史，特别是原住民的教会历史的，我都会去探访原住民的部落的教会。我看到这样的一个现象，那个现象是什么？因为教会已经深深受到消费主义的这种影响。因为不少的人，他们来到教会，就好像在逛购物中心一样的这种心情一样。在这个教会里面，他们找不到他们所需要的节目或是活动，不能满足他们的需要，他们就跑到别的教会去找。所以他们来到教会，附加了许许多多不同的这个条件。比如说，他们会讲那个教会有很好的音乐，所以我才去那个教会。他附加了这样的一个条件。那个教会它的教育的设备和节目很好，所以我才去那个教会。
他们又另外加了这样的一个附加的条件，甚至他们会想说，那个教会的牧师很会讲道，我很喜欢听，又能够安慰我的心，所以他又加了这样的一个附加的条件。甚至有的人会讲说，那个教会的人很多，就不用担心有人会找他去负担教会的这个工作，所以他们又加了这样的一个附加的条件，去参加教会的事工或者教会的礼拜。所以人们有很多的理由附加了他们来教会的这个事情上。当然不可否认的，人们有这样的一个权利去选择他所要加入的教会，但是我们想一想，来教会绝对不是只想到什么满足我的需要的一个地方。我常常鼓励我的学生们，他毕业以前跟他们讲说，教会是什么？教会是要学习怎么样去付出，怎么样去牺牲的一个地方，而不是只是要获取得到什么东西的地方。因为这个是有理由的，是有根据的。耶稣他讲得非常的清楚，在马太福音第16章24到25节，他怎么讲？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上吊生命；凡为我和我的福音上吊生命的，并救了生命。弟兄姐妹，这个就是福音的核心，也是教会的本质，也是我们来到教会唯一的理由。因为基督的教会不是消费的地方，而是为了基督的缘故，要浪费、要打破、要粉碎我们的一个地方。如果我们只是在教会里面得到我们所想要的事物，我想我们只不过是一个很自私的人，也违背了基督刚刚所讲的这些教训。我们作为基督徒的生命，可能只不过像一个死海一样的，只获取而没有给予。我不知道我们当中有没有人去过以色列，去过约旦河跟死海。因为死海每天有好几万吨的约旦河的水流进约旦那个死海，但是死海它没有出口，它没有办法排出这个水出去。但是死海里面的水呢，每天有太阳光把它照射，水分被蒸发，留下的是不少的这种盐分跟沥青等等这种化学的物质在这个海中。所以海里面没有任何的生物它可以生存，所以死海它是一个没有生命的海。所以有些基督徒他的生命可能就像死海一样，怎么讲？就是上帝的祝福、上帝的恩惠、上帝的赦免怜悯，像约旦河的水流进到他的生命当中，但是他们把它独吞了，没有分享出去，结果上帝所赐给他的一切被蒸发掉了，留在他们生命当中的东西，可能只不过是很咸的盐分和乌黑的沥青，在他们内心里面还仍然保留着充满着恶毒、自私、自我中心、害怕、怀疑、不信任、忧虑、烦恼，也就等于没有喜乐和平安，也当然就显现不出有仁慈与怜悯的情怀。那么也就不懂得怎么样以怜悯和仁慈对待别人，因为他的生命只不过是一个枯死的生命，这样的生命也会枯死别人的生命。所以我们进入到第3个思考跟分享，就爱邻舍如同自己，爱邻舍如同自己。所以我们可以说，牺牲是让一个人、一个家庭、一个社会、一个教会、一个国家或是世界得以生存、永续、发展下去的这种动力。我们就单单举今年从1月份开始所爆发的武汉肺炎，有一群人
如果没有记错，在20号，在总统就职的那一天，他把这些防治人员呢，把他们叫起来说有22个，这些22个防疫人员，他们已经有半年多牺牲了他们的家庭，牺牲了他们的休假，为了台湾的防疫的工作，让一个人、一个家庭、整个社会、我们的教会，甚至我们的国家，甚至世界永续发展下去，不是他们的牺牲跟奉献吗？所以，如果我们想要有一个丰盛的生命，我们就不要只有想到我们自己，我们要想想别人的需要。如果我们想要让我们的家庭充满和谐跟幸福，我们就从我们开始，自己开始，不要只想到我们自己的需要，也多为我们家庭其他的成员的需要去想一想。如果我们想要让我们的教会增长，那就不要只有想到我们自己的需要，我们要多去关怀别人。这就是耶稣所说的爱人如己的教训。所以我们只有遵从这样的一个教训，我们才能够得到永生，人类才能够继续的存在下去。所以这一句爱人如己，它不是空谈，也不是空话，而是人类得以继续存在到今天的一个主要的基础或是基石。我举一个故事，在第2次世界大战的这个期间，希特勒，我相信没有人不认识他吧？希特勒呢，他要屠杀600万的这个犹太人，所以有一位犹太的医生，他叫Victor Frankl，他被关到最残酷的这个集中营，人们听到的这个名字都会很害怕。他的名字叫奥斯维兹，是在波兰西南部的一个城市。一旦人被送到这样的一个集中营里面呢，几乎没有生还的可能跟希望。但是这个医生，他就给自己一个勉励：我被送进去，我一定要什么？活着出去，不要死在那里。那总要想个方法，所以他就去观察，他去细心的去观察这个求生之道。他后来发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秘诀，因为他发现到这个集中营里面的人能够耐久活得比别人久的人呢，不是那一些身体很强壮的，有办法去抢夺别人的食物来充饥，抢夺别人衣服来御寒的人，而是那一些用爱心对待别人的人。因为这一群人，他们看到有人饿了，他们就拿自己的一部分的食物给别人吃；有人因为天气太冷，衣服不够御寒，一时发抖，就拿自己的衣服给他们穿。那么有人伤心失望，他们就去安慰，去鼓励他们。他发现唯有这样的人活得比较久，他能够熬过很恶劣的环境跟痛苦。倒是那一些很身体强壮，只会抢夺别人的衣物食物的人呢，他不仅仅没有办法熬过痛苦，也很容易的病倒死去。所以这位医生他就讲，耶稣基督所说的爱邻舍如同自己这样的一个教训，能够帮助人熬过恶劣的环境，也能够支持人们在绝望的这个情况当中看出希望。所以人类的历史也就证明了这一点。我们看看希腊罗马的这个文化跟文明，他们没有办法持久，是因为里面充满了暴力、残酷、欺诈、失去人性。我最近在研究一本书，也是一个社会宗教学的一个学者，叫做 Max Weber。他有一本书很有名的，叫做《新教伦理与资本主义精神》。那他这一本书里面提到的说，为什么西方的社会会那么的进步文明，是因为1517年新教徒们对上帝的呼召什么？我在哪一个地方被上帝呼召，我就尽力做我的事情，我就尽力我是卡车司机，我是工厂的作业员，我是一个妈妈，我就尽力的为上帝来做美好的一个艰难来回应。所以他看到的是这个，说
西方的文明跟社会，是因为他们愿意付出他们的爱心在他们的社会在国家里面。所以圣经一再的强调，唯一能够拯救这个世界跟人类的就是基督的爱。要拯救这个世界和人类的方法，就只有实行耶稣所说的爱邻舍如同自己。我也是研究宗教的人，我也在政大的宗教研究所在进修，有许许多多不同的宗教在那边。我的同学有比丘尼，我们说叫那是什么尼姑嘛，对不对？他说不能叫他们尼姑，他们会很生气。就要像早期你们叫我们原住民叫什么还那一样的，所以要叫他什么比丘尼，那么比丘跟比丘尼也有一贯道的，也很多。可是没有一个宗教像耶稣所讲的，在约翰福音第14章第6节所讲的，若有人，那说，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够到天父那里去，因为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你去释迦牟尼的言论里面也没有讲这一句话，你去孔子的言论里面也没有达到这一句话。他就是说，你只有什么？你还没有背熟我的。可是呢，耶稣基督说，我们要靠着他，因为他是道路、真理、生命，我们就可以得到永恒的生命。所以同样的道理，一个增长兴旺的教会，就是教会里面要充满着爱邻舍如同自己的弟兄姐妹们。因为这样的一个弟兄姐妹们，这样的一个教会，当我们走出了教会的门外以后，我们会默默无闻的在社区里面牺牲自己，为基督的缘故来浪费、来打碎、来破碎我们自己，来服侍别人。所以除了遵从耶稣基督的教训，教会没有其他增长的办法或是方式。假如我们的教会没有增长，我们可能需要好好的反省，就是圣经里面所说的，我们要悔改。我刚讲到的时候所提到的这个史怀哲博士，他曾经说过一句话，他说我们每一个人的心里面都应该要有一个兰波雷尼这样的一个地方，因为这个兰波雷尼呢，就是史怀哲博士他牺牲自己、浪费自己的一个地方。所以同样的，上帝在1946年差派了孙雅各牧师来建造一所培育原住民牧者的教育的机构。因为在1945年2次大战之前，或在日本统治台湾的那个阶段，已经有4000多名的原住民成为基督徒。可是当时因为不能公开的来去聚会宣教，所以他们只能在叫做现在我们称中国叫做地下教会，他们真是不能公开。可是1945年日本人离开了以后，他们就在教会他们的部落里面呢，建立了自己的教会礼拜堂。不过礼拜堂的建立有一个很大的挑战，如果没有牧者，没有一个传道人，可能这个教会它的生命不会延续。因为当教会的人看到在1624年荷兰时期，在1627年就派了有38位的宣教师来到台湾做宣教的工作。可到1661年郑成功来了以后呢，到1661年到1865年几乎没有教会的活动。为什么？是因为没有一个神学教育机构来去推动或是从事这个牧养的这个工作。所以因为这样的一个缘故，所以当时教会就委托这个孙雅各牧师在花莲这个太鲁阁富士部落呢，设立了一所叫做台湾谢修嘎构，因为那时候的国语就是日本话他们就这个日语。那么不单单这个孙雅各牧师，他把他的生命破碎，为了原住民打碎自己。更重要的是，我看到的是高金明牧师。当时一山神学院几次迁以后，最后一次到这个关山，本来已经没有这样的一个学校，因为当时的神学生都寄读到台南神学院。可是高金明牧师呢，他毅然决然的来接任这样的一个工作。其实高金明牧师他的背景跟史怀哲是类似的，因为他的家庭是富裕的，他的爸爸是医师。那么甚至呢，高金明牧师他本来有一个想象，他要设立的是孤儿院。可是后来他发现原住民比孤儿还要更加的可怜，
所以他就毅然决然的在1958年接任了这样的一个工作。那么因为他的接任，因为他的设立，让原住民的教会能够延续到今天。那么更重要的是，他不单单孙雅各牧师或是高基明牧师把他们的珍贵的真拿达破碎了浇灌在这个一山神学院。我相信每一个教会在这个75年的这个日子，透过你们的祷告，透过你们的支持，透过你们的奉献，也就相当于是你们打破了自己的珍贵的真拿达香膏，来奉献给义神，奉献给上帝，为基督的缘故做了一件美事。虽然你们没有在礼坛的旁边这一所美丽的学校从事神学的教育，可是通过你们的祷告、你们的支持跟奉献，也就相当于你们是参与了义山神学院的神学教育。所以我今天代表院长、代表教职延伸跟我们教会说，谢谢你们的支持，也愿在之后在你们的祷告当中继续不断的为这所原住民的神学教育的机构来祷告。愿上帝祝福大家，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怜悯的父神，当我们还不懂得彼此相爱的时候，你已经先爱我们，你也打破了你自己那珍贵的真拿达香膏在十字架上，让我们不同的族群、不同的台湾的住民，可以因为耶稣基督的名，可以聚集在一起来敬拜您。我们也相信，因为这样的一个真实的故事、美好的事，当我们做了以后，让你的教会，特别让义山神学院的神学教育能够持续不断的为您来做你的美好的一个见证。谢谢主，你垂听我们的祷告，祷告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